王涛，那荔枝少吃点啊，一会儿马上吃饭了。嗯，我知道。嗯。王涛，你吃荔枝都不吐核的吗？我跟你说，那玩意儿不能吃，不能消化的，赶紧吐出来，快点。哎呦我的妈！吐！哎呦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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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吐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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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吐！这玩意儿可不能吃，别闹啊！还有没有了？在这儿呢，在这儿。你别笑，下不来了！快快快快快，吐了吐了吐！彤彤，你干嘛呢？啥也没干。你是不是偷吃咱家那个糖了？没有。那是春节时候要吃的糖，是糖，没吃糖。那你看你这嘴里是啥？来来，吐吐吐，没有了，不可能，这是来，吐，给我吐出来，来来，哎呀呀，哎呀哎呀，我看你，你是仓鼠啊？没有了，真没有了。哎呦，你是仓鼠吗？啊？送你一顶帽子啊！帽子啊，老可爱了，好看吗？好看，我给你拍个照啊！哎呀呀呀，老可爱了，这帽子，你怎么拿下来了？啊，这是什么？哎呦！好臭啊！跟我的小星星都是臭的。彤彤，我回来了。彤彤，你回来了。啊，你要的好吃都买完了。别动。啊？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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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行了行了行了呀，你咳嗽了，怎么了？哎呦我的妈，彤彤，你在家戴个口罩干啥呀？预防病毒嘛，这不开窗了吗？那也没个别啊，你这里是啥玩意儿啊？你这偷吃东西呢是不是？你让我看看。哎呦我的妈！又偷吃糖的。哎呀哎呀哎呀！哎呀呀！榴莲的呀！哎呀，可臭死了！你，哎呀，恶心死我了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，啊，最后转眼也是吗？哥，我太无聊了，你给我找点活干吧。彤彤，我求你件事吧。你说。你换副面孔吧。我看你看腻了，你赶紧回屋去吧。自己想干啥干啥去吧。啊！彤彤，你干啥呢？我要把这床垫子刷一刷，要不然我在家待着太无聊了。哎呦，这床垫能刷吗？哎呀哎呀哎呀！哎呀妈呀！